哎，哎，大叔总，小胡你好。哎，对对对，请讲。小胡是这样子的，就是说嗯我长话短说啊，就我这套房子可能还住1年不到嘛，因为我打算卖了。然后嗯最近遇到一个烦恼啊，然后这个烦恼我不知道这个摄像头怎么转啊，就是说从我头顶这一块，嗯然后它有的时候它会一直就是跑到楼梯那一边，嗯然后大概是从他放学开始吧，然后从那个4点半，他嗯大概会像有的时候，比如说他8点钟之前跳，那我就算了嘛，对吧？然后这户人家是新搬进来的，然后他们搬进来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不住在这套房子里面的。然后这一套呢，我本来去年是想卖的，然后结果就是说不是那个就楼是很好啊，然后就是可能那个最近活跃的买家他们的那个到其他地方去了，然后呢就导致我可能现在就是还在挑选可能适合的人。然后嗯我在等的这个过程中呢，然后我就在这边顺便住一下。但是我住进来呢，我上个月住进来的，然后住进来之后，我就发现啊，这孩子他就从我前面这个地方来回跳，然后像今天晚上呢，他就8点之后他还在跳，然后他嗯嗯可能跳到9点一刻、9点半，然后就有的时候让我非常烦躁。然嗯后呢，我就在想，那这个问题应该怎么跟他们解决？就基本上是这么个情况。对。嗯，先礼后兵啊，这个问题我也遇到过，很简单，先礼后嗯兵，什么意思呢？等比如说明天早上、中午啊，或者说7、8点他没上班的时候，你先这个上去很友好的交流，你说你孩嗯子这个行为已经影响到我了，啊，嗯你说能不能就是说我不在家的时候，反正他怎么来就行，对吧？你比如说你晚上六嗯点之前不在家，你说怎么着都行，你在家之后你注意点啊，嗯先礼后兵。好，你跟他这么说了，如果说啊他听了，那不就解决问题了吗？那么如果说不嗯听怎么办？上 B 站搜什么呢？叫楼顶反制啊，就是反就是啊，反，正反的反，制不是智力的智，是那个制，就是制衡的那个制。哎，你去搜就好的知道了。我在直播间没办法讲，好的哎，我在直播间肯好的定合法的啊，肯定合法的。哎，好的好那玩意儿的好的贼好用，而且不影响你。好的好的你出门，好的好的就是说为什么说不影响你呢？就是说你出门了，哎，他就开始工作；你回来了，他就停止工作。啊，好哎，的当然肯定合好的法的啊，肯定一定要合法理性的好的好的那种啊。好的好的好的，嗯好好行嗯好，谢谢啊。啊，好，好。感谢大叔总，感谢大叔，好，拜好好拜。嗯啊，拜拜。啊，合法的啊，我说的是合法的，哎，你们不要误会啊，不要误会。来，B 站上面搜啊，B 站上面搜，哎，合法的、智能的，知道吧？哎。